大家看看我妈用农村大锅做的酸菜猪油炸包子到底有多香。恁爸爸今天赶紧买的花油，再晾两头薄薄吃啊，包大菜馅的。啊，大菜馅的，哎呀，这大盘好久没吃了不是？好，再往外边洗啊。谢谢这花油，今天中午俩芝罗丝包包子吃。好久没吃了。爸爸，你这买多少钱的花枝85个钱的。还丫头。你看看像干不干王豆似的。看了。妈。来我吃。啊，你吃。哎呀，我们叫油梭子。俺叫芝罗丝。你嘴唇怎么这么白呢？怎么是虚的？哎呀，我的娘啊！不害羞你。好了，拿点柴火，上午点火。都上午送那个好东西哈。好。那最近看你腰不舒服，送你个暖胎护腰带。这个看着跟之前的不太一样，这是啥？这是小黄点定腰器，拿来发疼就拿来。我给你买的新的升级款，爸妈都说戴着舒服，我就买了。你下完山，咱平常腰疼都可以戴着。戴上之后真舒服，跟腰被托起一样。哼哼，戴着吧。一桌压过来啊！俩油的时候呢，锅底压点水啊，把水泡上就加油了。好，东北大饭菜。我就是东北口味，所以我找了个东北老公。回家。看看，已经在等着吃了。哎，是不是3次2块钱合算？你包在的包的3次2块钱的油，在这儿呢还1块油，你还可以拌上白糖吃。这想吃吗？你们东北是蘸白糖还蘸盐？不蘸。啥也不蘸，空口吃。哎，撒上盐好吃。你也想吃吗？真有烧烤店的味儿。怎么样？啥地点啊？还香。吃完了，周老师开始准备包包子了。我包，你看东西太这个啊。把上面吧出去包包子，真有劲儿。以后这活就交给我。然后跟包饺子似的。对，那东北叫大粽点儿，我们叫大包子。真绝。对了，弄茶油上来就中啊，好好的锻炼，把什么就得锻炼，又开始。我都会了啊，张团。你会？我在出家之前，俺妈已经把我都培训会了。那送的会，上的厅堂，下的厨房。让我金子包。好嘞。妈炸花生仁儿。妈还烤辣椒油。好，上锅了啊。来吧，这份儿。这都怎么样？啥肉？你先给我评价评价，好吃不好吃啊？快吃。是啊。好吃不？拍上去那几个。看。辣椒油。太香了。看点视频为重啊。今天吃包子，我看都顾不上说话了。吃几个了？就4个了，我6个我也不能包。我也吃了。